冷暖空气及热带风暴特报。台湾昨天中午温度30度左右。周五周末依然是温暖的天气形态，中午可能到34度，虽有日夜温差，基本上还是属于温暖舒适的。但这2天冷空气来到中国西北地区和内蒙古等地，很多地方降温4至9度，局部区地降15度。11月12日降温范围更大，东北3省、华北东部、江汉到江淮西部普遍降温6至15度。13日西南地区东部和江南一带也会将降温，太平洋高压依然旺盛，还是不适合24号台风山猫的形成。但大西洋就不一样，有14号飓风妮可由西北路径转向东北进入乔治亚州，风速55公里，气压995百帕，风力8级左右，持续影响佛罗里达州和乔治亚州东海岸。强风降雨可能会发生山洪和城市洪水，同时圣约翰河会再次出现河水泛滥。气象单位预测，妮可周五晚上到周六会进入纽约西部，逐渐减弱。